一天久坐在办公室的电脑前长达八小时的你，是不是常觉得腰酸背痛、姿势不良？好，今天本节目隆重的又邀请到我们可爱又专业的物理治疗师妮妮来到我们现场。你好，妮妮。可以再一次。大家好，我是物理治疗师妮妮。那我今天为大家选出来的三种上班族常见的不良姿势，分别是乌龟颈、驼背，还有骨盆前倾。那在详细的介绍这三个姿势之前呢，我们要先来模拟大家平常上班的姿势，让大家了解为什么姿势会慢慢被改变哦。那其实每一种不良姿势它的成因都不同，那你要找对原因才可以对症下药。那今天我就会来带大家检测说我们到底是哪一种不良姿势。接下来请大家站在镜子前面看看自己的侧面，或是请朋友帮自己拍一张侧面照，我们一起来看你是哪一种不良姿势咯。是不是现在有很多人呢、用平板电脑或者是滑手机，然后常常会出现乌龟颈这样子的一个姿势呢？没错，因为很多人他的萤幕跟键盘可能都放在办公桌的比较深处，所以他就忍不住一直把头往前看。那我们平常正确的姿势下，从侧面来看，耳朵和肩膀应该要可以连成一条垂直线，但是如果你长时间的一直这样往前探头，你就会有一个下巴往前凸，然后从侧面看就会看到耳朵明显的走得比肩膀还要前面，这样就是所谓的乌龟颈，很像乌龟在探头的姿势。除了造成不美观以外啊，最主要是它会让颈部两侧的肌肉，还有颈部的后侧肩颈交界处等，都会产生肌肉紧绷不适的现象，甚至有些人这样的姿势太久后啊，会在脖子这边看到一个肿包，叫富贵包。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多人都有哎、因为现在大家用这些手机3C 实在太凶了，而且很多人用都是那种无意识的，然后你自己也不知道你是处于一个乌龟颈的姿势，所以就是要时时刻刻提醒自己要把颈部拉回来，或者是就是要把这个平板手机然后拿到比较高或者是靠近脸部的姿势，就可以比较改善。没错，所以其实除了等一下教大家的运动以外啊，调整自己的办公室跟使用3C 用品的姿势也是很重要的，距离不适合太远也不适合太低。好，那第二个要介绍的姿势是驼背，那这个也是我在临床上遇到最多人就诊的时候来问的一个姿势问题。大家不要看妹总是这样直挺挺的样子，其实我小时候有非常严重的驼背问题，就大家看到我都会觉得你怎么那么无精打采。那后来我也是接触重训之后，因为重训常常会有一些推胸啊或者是拉背的动作，都会很强调挺胸跟背挺直，然后我的姿势就不知不觉的被改善了。驼背的定义啊，我们要从侧面来看。侧面的话，我们的脊椎其实可以分成三个部分，分别是颈椎、胸椎和腰椎。那驼背的发生其实就是发生在脖子以下、腰部以上这一段胸椎的部分。那每个人胸椎天生都有一点点后凸的弧度，这个弧度变得非常凸的时候才是所谓的驼背。那驼背啊，其实除了影响美观让你看起来很没精神以外啊，它甚至可能会跟肩膀的疼痛或是肩胛骨内侧所谓的高肓痛会有关系，那有可能影响呼吸的模式。是不是大部分原因也是因为久坐然后常常这样子拱背的一个姿势？没错，因为我们在久坐的时候啊，常常手都往前去找滑鼠找键盘，然后因为时间太长了，背肌可能也不足以支撑我们要做这么久的力量，然后就越来越往前。接下来呢就是很多人疑问的骨盆前倾的问题，到底你是骨盆前倾还是你有真正练出翘臀，两者之间的差别是什么呢？很多人呢为了展现身体的曲线，我们在拍照的时候会刻意的摆出一些 pose， 做出一些骨盆前倾的动作，让自己的曲线更明显。那这样是 OK 的，这不是真正的骨盆前倾。真正的骨盆前倾是指啊，你放松站着的时候啊，这个骨盆啊，它其实会有一个连线，然后就是你骨盆前倾的角度。那其实每个人啊，有15度上下的前倾都是正常的，但是大于这个15度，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人腰椎非常的凹，然后甚至小腹微凸，这样其实才是真正的骨盆前倾。
会不会有些女生她本来没有骨盆前倾的问题，但她因为一直凹一直凹，她就变骨盆前倾？应该不太至于，因为它是几秒钟的事情而已，不会这么严重。那如果有一个女生，她可能一天花两个小时在凹凹。没关系，你可以不要回答我。那请问一下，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才会导致骨盆前倾呢？其实骨盆前倾啊，和所谓的做事生活是高度相关的。如果我们一天啊有长达八小时以上啊，都是在这样坐着的状况下，我们髋关节前方的髋屈肌会变得非常的缩短以及紧绷，也因为活动量非常低的关系，我们的核心或者臀肌都会变得非常虚弱。那久而久之后，骨盆就会变得越来越往前拉，然后我们也会从侧面看到腰椎的曲度越来越大。嗯，这样是不是意味着呢，大家要多做 Mayfit 的核心腹肌以及臀腿运动呢？没有错，如果上班族啊可以每天挪半小时到一小时出来啊，在居家做 Mayfit 的运动的话，其实都可以很有效的去改善活动量不足的问题。应该不是我逼你讲这句话的吧？是。首先，我们要先练习如何将脊椎回到正确的曲度，并让周围肌肉回到正常的长度。更重要的是，后面的运动都要让脊椎保持在正确的曲度下操作哦。那第一个是脊椎长高运动，首先就是要让我们脊椎的排列回正。我们可以想象头顶上有一条线，再把我们往上拉，然后整个人的身体用力，让脊椎摆回一个正常的曲度。这个运动主要是改善乌龟颈，使用轻重量的弹力带，双手将弹力带水平向前轻拉，用头部抵抗弹力带，过程中保持收下巴，脊椎回正。那我也要做做看，放在这个后脑勺，再高一点点，再高一点点，对，大概要放在耳朵高度。好，然后我这样往前，往前拉，所以我们的手要夹起来，手要夹起来，对，然后往前拉。哦，就是这个颈部会处理，对不对？嗯，好。这个运动主要用来改善驼背，使用有椅背的椅子，椅背约到胸椎的高度，屁股坐到底，将背紧靠在椅背上，双手向后延伸，带着身体一起后仰，感受脊椎充分的伸展，前胸也会感到紧绷是正常的。那下一个动作是 Wall Angel， 那我们先找一面墙，有点微蹲，背靠墙，保持肩胛骨贴好墙面。接下来做出一个投降的动作，过程中保持肩膀、手肘、手腕都贴好墙面后，做一个上下滑的动作。在过程中，你就可以感觉到背部其实绷得很紧，因为你要保持贴好，然后也因为手腕要贴好的关系呢，肩胛骨周边的肌群也会非常的出力。那妹要来玩玩看这个动作，首先找一面墙，然后你说不用半蹲 ，OK？ 对。好，那现在是这样嘛，我把手举起来，投降的姿势，嗯，然后尽量都贴着背，嗯。那我这边有一点空，没关系吗？骨盆这边尽量贴着，尽量贴。腰不用全贴，没关系。好，然后不能太拱，大概一个手掌的距离。OK， 也不要太拱。然后我现在就是做一个有点像一个 lat pull down 扩背肌下拉的一个动作。其实这个背肌蛮有感的。对。然后我感觉到我的肩胛骨一直在收缩，非常的不容易，不要觉得它很简单。在那过程中，可能会有些人觉得，因为肩外转活动度不够的关系，或者胸椎活动度不够的关系，可能会手肘啊，或者手腕会没办法贴好，那没有关系，就是尽量去贴好就好了。我累了，我觉得这比我在做那个扩背下拉还要累。Face pull 同样是针对背部肌群强化的动作，如果已经掌握 Wall Angel 动作的人，可以挑战看看这个比较进阶的动作哦。好，那接下来呢，做的是这个 face pull 脸拉嘛，我知道它对于姿势的改善跟强化后三角啊、上背部还蛮有效的。那这个动作呢，主要就是你可以拉着阻力带或者是健身房的一些绳索的机器，然后直接往你的脸部拉。那重点是你的手肘要打开，所以手肘不要这样内夹，那时候差不多跟你的视线同一个高度，然后往后拉。此虫主要是针对骨盆前倾的人，用来练习骨盆后倾及核心收缩的感觉，并把收缩的感觉应用在站姿上。
好，那最后这个运动是要否骨盆前倾的人，那你们在躺下的时候可能会发现啊，自己的腰椎下方是有点镂空的，处在一个前倾的姿势。这时候我们要先学会骨盆后倾，我们可以手对轻扶着骨盆，像在盖印章一样把我们的腰椎紧紧的压好地板，这样就是一个后倾的动作。那在这个动作的时候，你就可以感觉得到其实核心已经在微微的出力了。对，那我们想要再更强化的话，就可以把手脚都抬起来，对，然后就可以再加上死虫的动作来锻炼我们的核心以及骨盆后倾的动作。核心会感觉到一直持续的紧缩。嗯，没错。然后你有贴好的话，其实腰椎后方的肌群是会比较放松的。人体啊，其实是一个联动的结构，它很容易上梁不正下梁歪，彼此之间环环相扣。所以啊，刚刚介绍的不良知识，其实很多人是合并多个出现的哦。今天非常谢谢物理治疗师妮妮跟大家介绍三种久坐族会有的姿势，然后要怎么用居家简易的动作来改善，真的超级实用的。对，那还是要提醒大家，其实要改善不良姿势最重要的方法就是提高活动量，增加运动，所以我们可以多上 Mayfit 的 YouTube 频道，多看居家运动，每天做的话一定可以改善酸痛的问题。Mayfit 的频道，运动给它做起来。然后呢，我们 Mayfit 的网站也有请专业的写手，包含营养师以及物理治疗师，大家合力写非常棒的好文章，让各位每一周都可以吸收新知，学习正确的观念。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